参加朋友婚礼，误把我跟女孩安排在一个酒店，我俩决定不睡了，喝点。啊，这没一箱，就五六个，我全买回来了。我以为你想小酌呀。这个劲儿不大。那来来来，先整一口，整一口。挺尴尬的哈。那来来，再整一口，这次整一口。咱俩搁这唠半天呢，还没自我介绍去呢。我姓徐，叫徐楠。哎，我记得这名啊，我有印象。有没有印象的？你不是应该先告诉我你叫什么吗？你不需要说我的名，你只需要记得我带给你的故事。啊，好土啊！记得你带的啥故事啊？我来当伴郎，跟个女的住进了一个屋，咱俩搁这拍抖音呢。别逗你了，我叫仙女儿。你还是逗我吧，行不？对你哪届的？我19届的。哎，那咱俩一届啊。所以我才对你有印象啊。那八成也不是啥好印象，反正。那我反正不太记得你是哪个专业的。工程管理啊，也对，你们那儿我也不认识几个人。啊，行，敬有印象一杯。慢点吧。我寻思你挺能喝的呢。喝得急吗？哎，你什么座？我这不床上坐吗？我是星座。那你感觉我像什么星座的？你猜猜。哎，这人怎么一点不筋斗呢？啊，我摩羯。摩羯，你摩羯，你可不像摩羯，就是闷。哎，我懂，我懂啊。可能我跟别的摩羯不一样，我是明的。金摩羯。哦，一瓶还没喝完就多了。算了，